光之兄弟群体信息。关于为2023年做好准备，一股巨大的光将照亮世界，过渡将会发生，让自己处于最佳状态。通灵莫尼克马修。地球上的兄弟姐妹们，星星的孩子们，我们非常高兴今天我们仍然和你们在一起。我们很高兴能够引导你们，能够指引你们走上你们在光和圣爱的新道路。这条新路线是什么呢？很快，很快，它就会显化在你面前。我们经常告诉你，一切都在加速。我们要告诉你，你称之为2023年的那一年，将看到所有已经发生的事情的高潮，不仅是多年来发生的事情，而且在你们世界的某些国家仍在发生的事情。我们以1001种方式尽可能地帮助人类。我们最后的办法是尽我们所能把它叫醒，因为它已经被黑暗力量非常强烈的震动压入了睡眠，而且由于人类在很大程度上是脆弱和软弱的，现在我们必须采取行动，比我们迄今为止所做的任何事情都更深入更强大。你在这里和那里听到我们有越来越多的表现形式，你有时会在你的天空中看到显化，而且你会有越来越多的显化，您还会看到关于各个王国的一些奇怪行为，尤其是关于动物和人类王国。这都是这个周期结束的一部分，我们一直在告诉你很多关于旧世界的这个结束，以及你即将进入的新世界的开放。2023年，地球年，将是决定性的一年，这一年的线条将大幅移动，这一年你将被要求应用你能够整合理解的一切，无论是与我们一起还是在其他哲学或宗教中，但是总是朝着光、智慧和爱的方向。2023年将带您面对自己。如果您还没有完成一些工作，那可能会非常困难，而对于某些人来说，这会很困难。但是那些真正了解生活是什么，以及他们内在的力量和力量是什么的人，将更容易应对他们必须经历的所有实验。在这个新的一年里会发生很多事情，这些事情与你在2021年和2022年所经历的完全不同。你们正在走向一个高潮，走向另一种理解，但你也来到了所有力量的时刻，影子基本上会联合起来，试图赢得与光的最后一场战斗。这场阴影与光之间的斗争将通过人类体现出来，有时它会很微妙。黑暗之光会试图分散你的注意力，让你意识到你不是这个或不是那个，以便在你的真实现实中迷失你。暗光不一定使用战争，破坏有时比你在大规模破坏中看到的要微妙得多。他们将越来越多的尝试使用破坏，就是要彻底破坏人类在某些国家，特别是在你们所谓的西方世界中可以代表的东西。正是在这个西方世界，我们将在2023年尽可能多的工作，但整个世界，我的意思是整个世界，将完全转向其他事物的轮廓。即使是在你看来最和平的国家，其统治者真正为人民的利益和尊重生命而工作，也会转向其他事物，另一种意识以及另一种生活方式。正如我们所说，我们正在做，我们将尽一切可能阻止这些对人类非常有害的电波排放。地球的孩子们，星星的孩子们，我们是来唤醒你们的，我们是来帮助你们的，我们是来让你们明白时间不多了。
你们当然还有时间，但必须利用这段时间来尝试更好地了解彼此，减轻你们所有不必要的负担，彼此相爱，在生命的神圣中充满信心和信念。当然，我们一遍又一遍地重复自己，但是你融入了吗？你明白我们真正的意思吗？你们都是了不起的存在，却不知道自己是什么，因为你们身体的振动频率，即将结束的第三维度的振动频率，阻止了你们看到自己的实相。所以，要有勇气和信心。每当恐惧压倒你或触及你时，即使是适度的，试着去理解你没有什么好害怕的。无论如何，你都会有力量和必要的帮助去面对所有的情况。2023年将是非常好的一年，尽管如此，这是开始的一年，听好了，年初的一年。目前，我们无法告诉你什么是开始，但今年一切都会水到渠成。这一年大量人类的意识将开始解放，将自己从有害的印记中解放出来，黑暗之光的力量。我们想告诉你，在这个新的一年里，有很多事情需要了解和体验，最好的和最坏的。无论是你将面对的是一个还是另一个，因为有必要在每一秒，至少尽可能经常的，你不仅可以与自己，与你的神圣部分相关联，而且还可以与我们是谁相关联，并意识到个人和集体给予的帮助是非常强大的。生活在你们世界上的某些存有，你们可能认识他们，分享过某些精神上非常强大或人类奇妙的时刻，也自愿向他们在地球上的兄弟姐妹们提供他们无条件的爱。你们将从光之位面获得的帮助真的非常强大，但你们有必要了解，将带给你们的帮助将根据你是谁，根据你将拥有的进化程度来整合完毕。要知道，最终一切都会对你很好，而且你们中的许多走这条路的人将能够真正实现自己的价值。只有当人处于一种情境中时，他们才能意识到自己的能力，真正的自己。2023年，许多人将处于一种境地，必须超越自己，不仅要帮助他人，还要理解他们必须通过整合新的圣爱意识来帮助世界。这种新的爱的意识，将从2023年开始在每个光之工作者中觉醒，正如我们已经告诉过你的那样，这将非常强大，在光和影的两个极性中，努力保持团结，保持平衡取决于你，因为，正如你在地球上所说，它会摇晃。莫尼克，他们还告诉我，那些虐待他们兄弟的人，将被大清洗，我们本质上是在谈论那些服从的国家元首，他们让自己完全被黑暗之光的低等、下流的力量入侵和控制。这些生物是某种力量的玩物，他们没有能力智取或逃脱。这些引领世界，朝着他所选择的方向前进的存有，将对这个巨大的转变，2023年的这些巨大变化负责，并发挥作用。你们中的许多人都有这样的印象，没有任何东西在移动，线条没有移动，一切都或多或少保持静止。试想，一切都在你内在和外在发生，但你关上了百叶窗，以免看到巨大的转变。突然间，有了解放和将带给你的帮助，你将打开生活的百叶窗，你自己的百叶窗，你就会看到，在这个新的一年里，你们中的许多人会感受到非常强大的爱的力量，你以前从未感受过的爱的力量，会承载他们的圣爱的力量，他们甚至会设法升华、提升、超越这些平常水平的频率，
你的身体正在为此做准备。倾听你的身体，如果它没有回应你，不要害怕，因为它已经回应了你。您将知道如何减轻负担。要知道，在你们星球正在经历的黑暗动荡中，一股巨大的光将照亮世界，一股巨大的光将解放世界。我们不会告诉你一切都会在明年结束，但很多事情都会显现出来。在你的连接期间，无论是与你的光之兄弟萨南达，还是与玛丽，你都会更多的感受到灵在。当你连接时，你也会更多的感受到那些你深爱的人和那些已经离开地球的人的存在，因为你几乎不会再处于第三维度了。有时你会有飞走的印象，变得更轻盈，感受到的不是情绪，而是爱的震动，地球之子目前还不知道的其他震动。我们已经告诉过你们，多年来我们一直在帮助你们，我们牵着你的手来引导你们走向伟大的光之门，这扇门在时机成熟的时候，你们将很容易地穿过。我们再次说明一下，这扇门不会带你们到面纱的另一边，它会带你们走向你们的重生。所以，光之兄弟，地球兄弟，我们只能鼓励你们放松自己，原谅自己，完全释放自己。每个灵魂都做出了自己的选择，选择去体验这个重生，这个巨大转变的非常令人不安和奇妙的时刻。有些人选择不在化身中生活，而是在面纱的另一边生活，在你可以称之为星光体或其他什么的地方。这并不重要，因为过渡将会发生。无论你在这个世界还是在另一个世界，它都会发生，因为那时你将有很快回来的选择，要么在这个不再相同的世界继续生活，要么继续你的浩瀚旅程在宇宙中。你也必须明白这一点，你是银河旅行者，从一个世界到另一个世界，从一个太阳系到另一个太阳系，去学习，去奉献，去成长，去爱。你们都选择了地球目的地。想象你在一艘巨大的船上，不是空中的船，而是海上的船。你已经准备好以另一种方式登陆这个新世界，另一种生活方式，另一种爱的方式。我们还想告诉你们的是，在关系、家庭和情感层面，尽量做到最好。不要评判任何人，因为即使是一个显然还没有敞开心扉，还没有理解的人，也可以突然间随着被发送到地球的东西体验解放，并且走得非常之快。因为你不知道谁是谁，你也不了解你自己，所以没有必要评价任何人。人类将学会越来越多的了解自己和他人，因为他们会比他们想象的更快地发展出心灵感应现象。对于你们中的许多人来说，这种能力将在2023年开始发展，但不会同时发展，因为它可能会打扰您。我们也想对您说，爱自己，尽可能多的爱自己，尝试消除所有能使你分离的事物，而这些事物通常只由你的自我产生。试着理顺你们的关系，试着更好地理解彼此，因为你们之间的关系总是有些自负，保持平和，学习谦卑的品质。从某种意义上说，当出现问题时，在你的良心上往往是对方的错，而实际上并非如此，每个人都根据自己的能力生活。人类不一定要伤害任何人，而且他们往往对自己做得太多了。所以，
我们希望在你们的人际关系中，你们总是试着在彼此身上看到美丽、快乐、宁静、有爱和爱。如果你们尽可能多的把这一点投射到你的兄弟姐妹、你所爱的人身上，你不仅会帮助他们，也会帮助这个世界。你为什么要帮助这个世界呢？因为你不会不断地产生低劣的想法，这些想法将提升你，从而使你的许多弟兄们能够更快地提升。有1001种方法可以帮助，通过思想，通过感觉、情绪，也通过你的行为，只是尝试成为。我们还想补充的是，你们比你们意识到的更准备好进入更高的维度，甚至是第五维度。你们都取得了长足的进步。许多存有正在通过你所谓的你的媒体觉醒。不幸的是，这种觉醒被黑暗之光的力量踩下了巨大的刹车，但在某个时刻，他们将不再能够对人类施加同样的影响。我们回到这个新的一年，准备好，做好准备，并始终充分利用您的体验。莫尼克，他们告诉我，取决于你身处何处，你受到的影响很小。我们已经说过，我们再重复一遍，受影响最大的是那些住在大城市的人，因为会有非常强大的实体Egregores, 破坏、恐惧和暴力的实体。所以，如果可以的话，离开大城市。如果去一个省，你的生活费少了也没关系，这无关紧要。重要的是在伟大、非常伟大的转变之时，让自己处于最佳状态。我们只是补充一点。你看到动物行为的奇怪之处，你会看到更奇怪的东西，这仅仅是个开始。它会让你明白，一切都不会再一样了，旧世界肯定已经死了，结束了。你会明白，一个新的方向被赋予了人类和地球上所有的生命。我们不会告诉你为什么动物会有这样或那样的行为，但要知道，他们有你没有的感觉。他们能感知你无法察觉的频率，你可能有创造的智慧，但他们有你在你的破坏世界、你的人造世界中失去的直觉的智慧。我们想告诉你，准备好，为等待你的一切做好准备，但最重要的是，无论发生什么，都不要害怕，因为无论如何事情都必须是这样的。人类将无法在很长一段时间内摧毁自己、他的环境、各个王国和地球。如果这种情况持续下去，将会对这个世界上的一切生物造成巨大的伤害。我们告诉过你们，尽管有一切，但一切皆有可能。暗光将尽一切可能摧毁他无法获得的东西。因此，为任何事情做好准备，但最重要的是，为将提供给您的最好的做好准备。不要忘记我们说过的话。有时，你会感到一种巨大的爱浸透了你，怀着感激、喜悦和爱欢迎他。光之兄弟的祝福。谢谢收听。感恩祝福。
Thank you.